这是一条生态系统被破坏的小溪，里面的冷水鱼全都绝种了。我在2021年的9月份开始陆续放了几次种鱼，尝试恢复这条溪流的水生环境。现在过去整整16个月了，今天咱们再来看看冷水鱼的种群的恢复效果。如大家所看到的，小溪的下游段干枯了。今年夏季湖南的朋友都感同身受吧？罕见的高温加罕见的干旱，这极端的天气对江河湖泊的水生生物打击太大了。这些之前发现冷水鱼苗的小水潭也消失不见了。说实话，真的太可惜了。现在只能期待上游有所发现。接下来大家跟着我的视角一起探索下。看，这好多鱼，看这鱼，鱼都躲进去了。这些鱼苗的体型比起今年7月份来看，也长大不少了，目测3厘米到5厘米的体长为主。看样子这里只要不缺水，还是很适合它们生存的。哇，这么多鱼啊！我估计大家刚刚都没看清楚，现在切换到水下镜头看看，多鳞鱼和吸食斑的鱼苗清晰可见，比起之前一条鱼影都没有，现在简直好多了。之前是不准备放吸食斑的，因为这里的水太冷了，我怕它们不适应看样子还是我多虑了。这个地方还好，这个地方好像再干旱的季节都不会干，这里还是一直有水的。看这石菖蒲石菖蒲可以这里我记得有一个水潭，然后那边也有个水潭这里看这里有没有鱼苗，这里没看到鱼苗鱼影真的没看到。现在希望就是这个水这里也干了，无语了。这里也干了，这里之前我放了很多大的种鱼完犊子了。这里大的鱼全部都干死掉了，太可惜了。大家看这边这个水潭也是刚刚干枯的，来近距离看一下。看这里这里都有很多动物的足迹应该是被什么野生动物把这些鱼全部吃光了。可惜我们迟来一步，早来一步的话，可以把这鱼转移到下面那个水潭去我们往前面走这里有水，这个地方就有水，这个水潭里面没有鱼鱼影子都没看到，有鱼的话也躲到这里面去了，应该是没有鱼的。如果有鱼苗的话，胆子都比较大，它看到人也不会跑的。哎呦，是太滑了！大家看这里这么多树这不好看吗？这个，看，随便一个放进原生缸里面、原生池里面，哎呦，漂亮这个树就漂亮，这个纹路你看，看这个纹路多漂亮！这个纹路看这个，大家听这个声音一看这声音就不简单哇，这个太沉了。看黑乎乎的，你看黑色的看这边这里我们之前也放了鱼鱼影子都没看到，鱼影子都没看到，有点口渴的，我们喝下这水哇，这个水，看这水很干净喝一口看。这上面是不是有什么动物在撒尿？感觉一股尿骚味呸呸！再喝一口，应该不是吧？错觉应该不是本以为今年的极端天气让之前放流种鱼的努力都会白费经过一番实地探查，最终还是有几个水潭坚持下来了，并带来了不错的恢复效果。回到家里第一件事就是做一些种鱼继续带到原始次森林的小溪去放流。我们还是老样子咱们就选个头大的、身强体壮的鱼放进氧气袋里面。
有氧气。总共9条种鱼，有5条多鳞鱼，然后4条吸食斑，有公有母。过一下水，这是过水的那个。这个鱼有点没翻吧啊？我以为那个鱼翻白的，没有翻。先放这里啊。我们第一件事在这里搭建一个遮蔽所吧。养鱼的朋友应该都知道，水太浅的话，如果鱼儿没有躲藏的地方，它们会很容易被天敌吃掉，所以给它们搭建遮蔽所，这个是非常重要的。下一步就找大一点的石头往同一个地方扔就可以了。水里只要形成石头堆，这个遮蔽所就完成了。这第一包种鱼先让表妹放，让她也感受一下这充满正能量的氛围。刚刚表妹放的是那个西池斑和多鳞鱼，这基本上都是1两2两的。放的话也有仪式感啊，慢慢的放啊，看多漂亮。走吧。看这条。这一窝你看，大家看一下，现在鱼已经全部躲进这个遮蔽所里面了。我刚过来看，大的还是在那角落里面，看到没有？感觉钻不进去一样，小的都钻进去了。现在我们最怕的就是我们前脚刚放种鱼，后脚就被别人抓走了。还是希望这些种鱼多多干活，多生小鱼苗，期待下次再来会有更大的惊喜。还记得之前用鹅卵石、石菖蒲、水杨梅给菌鱼搭建的原生池吗？由于菌鱼属于凶猛性鱼类，为了让它们更快适应鱼池的环境啊，所以中途又给它们准备了一些吸食斑当做活饵。现在过去刚好40天了，今天仔细检查下菌鱼的状态怎么样了。一进鱼池就游来一条菌鱼啊，这状态绝对不正常。一般来说，菌鱼看到我溜得比谁都快，仔细看尾巴处好像有问题啊，伤口很大。等下找个抄网捉起来看看啥情况。先仔细查看一下鱼饵的遮蔽所，刚刚那条受伤的菌鱼又在我面前瞎晃。这里发现了菌鱼的鱼鳞，不知道怎么回事，这大冬天的不至于内讧吧？看，这才是正常的鱼尾巴，多漂亮！这个麻辣鱼尾绝对馋哭隔壁家的妹子。看样子这鱼对上镜还是有点害羞啊。这边又钻出来一条，这体型还是很完美的。隔壁老王没吸引过来，倒是来了一只肥嘟嘟的狸花猫。看这专注的样子，如果是夏季的话，果断下水同这个菌鱼干一架。先来检查下之前种的绿植生长情况，这水杨梅好像已经进入休眠状态了，不过树干树茎并没有枯萎，掰断一根枝条还是挺健康的。这么多绿植，我觉得最好种的就是石菖蒲，随便一放就能活。看这状态多好，有些都开始发芽了。这个水杨梅状态也蛮不错的，我掰断了一些小枝条，都充满了水分，还是期待来年它发芽的样子。话说这水杨梅的青苔为啥不绿呢？大家说有啥办法可以恢复不？废话不多说，还是看看菌鱼吧。先把它捉起来，看样子这条鱼完全没有智商。这尾巴伤口有点多啊，特别影响它的游动。这橘黄色的腹鳍还是那么漂亮，现在颜色比之前淡了很多，看样子还是这边用了照浪泵的鱼池，里面的菌鱼颜色好看很多，尤其是那鲜艳的橘黄色的鱼鳍，隔老远就能看到。这呆头呆脑的样子继续放在水池，感觉有点不适合了。今天给它找个特别的去处啊。瞧，这不就没烦恼了吗？鱼鳞其实也是个好东西啊。今天咱们不吃啊，我们沿着骨头把鱼肉剔出来。我这手法看着马马虎虎也能凑合。大家看这鱼肉多漂亮！吃过菌鱼的朋友可以分享一下菌鱼的做法哦。我们今天就吃这2块鱼肉吧，做个炸鱼排。先把鱼肉切成小块状。这么好的食材腌制的话，我们就放盐、胡椒搅拌一下，浸入半个小时。这种做法我也是第一次做，希望不要翻车。按网上的教程，鱼肉先裹粉，然后放入鸡蛋液里面，再就是在面包糠里面滚几下，接下来就放进油锅里面炸。看着还是挺诱人的，鱼肉有点厚，小火慢慢炸久一点啊。
大家看今天这个菜品能打几分？我感觉比之前的清蒸冷水鲢鱼好多了吧？拿一个出来，让兄弟姐妹们先吃啊！这雪白的鱼肉，口水直流。再近距离特写看一下。这处桥洞下的泉眼，每年夏季洪水后，有源源不断的冷水鲢鱼跑出来。大家是否还记得之前我表妹在这里钓了很多回去饲养？一开始也是抱着试试看的态度，哪知道用干净的低温3点水真的可以养。后面越养越多，食物成了大问题。后面找到了更适合的饵料，那就是3块8一斤的低价猪肝。之前有网友说喂猪肝的食鲢鱼会有腥味，今天咱们试试味道。今天气温在7摄氏度左右，体感还是蛮冷的。水池的石堆里面，相较于1个月前，完全看不到冷水鲢鱼的踪影。估计真的挤在一起冬眠了。上次在这个纱网箱里面放了几条石鲢鱼，今天刚好把它们做出来试试味道。目前就4条吧，再多我真的会肉疼。200一斤可不是说说而已啊！大家看这个颜色，看着就舒服。这2条算比较大个头的了。接下来就取出内脏，把鱼放在生姜片上面，再撒一点盐就可以了，越简单越好。今天咱们来个清蒸鱼啊，这样才能吃出原本味来。水开后放入鱼，大火清蒸6分钟。咱们先看看出锅后的颜色，这多少还有点奇怪啊！一开始应该用开水烫掉鱼身上那一层黏膜的。接下来放点葱丝，油泼出香味，然后倒一点蒸鱼豉油，这样就大功告成了。今天这清蒸鱼，兄弟们可别打0分哦！我已经忍不住了，开吃了，味道一绝啊，完全没有腥味。之前网友吐槽的猪肝味道更是没有，肉质细嫩，鲜美回甜。尤其是这鱼肉配上葱丝更是一绝，我感觉味道和野生的差不多。鱼池里面水生环境保持一致，我觉得是冷水鲢鱼肉质相同的重要基础。好的水质出好的鱼肉，到目前为止这是我的一个理解。